使。那我们现在来看哦，那以今天来讲哈，这个刚刚我们谈到很多的科技方面的发展，有研究中国问题的学者李成哈，他今年七月结束了长达38年旅美的生涯，去了哪儿呢？离开美国到香港大学去钻研中国问题了。然后他呢就透露说，离开美国是在于美国决策层根本就有些人不相信华裔，甚至不希望跟中国接触，打算跟中国脱钩，这里面是种族歧视的成分，当然也存在着麦卡锡主义啊，这个政治社会美国都正在快速撕裂中，所以呢此处不留爷自有留爷处，离开美国到香港去贡献他的学术研究。谢大使。那李成他原来在那 Brookings Institution 啊，他在华府智库服务非常多年啊，所以他是华府知名的这个两岸跟中国大陆事务的专家。他原籍是上海啊，他在到美国留学就入籍美国了，然后在美国这个那个发挥所长嘛。那他经过30多年的这个体验啊，他终于知道这个美国的问题了嘛。是，所以他讲的话，如果别人讲的话我还觉得没有什么可信度啊，他是亲身体验嘛，而且在这个美国这个环境里面啊，那么他也待了那么长的时间啊，所以基本上他大概体验到现在他在中国在美国的这个啊事业发展已经大概到了尽头了。因为美国过去对于这个不同族裔的人啊还没有这么明确的这种不信任嘛，那他现在可能是明确改到华裔受到美国政府的排斥。是，哎，这个就有点像当年的这个啊前学生的那个时候的时代一样。那么对于这个中国的学者啊专家啊，原来在美国这个学术界啊各方面啊这个都表现杰出的，都慢慢感觉到受到冷落排斥啊，甚至啊被甚至某种程度的这种监视，因为前学生就遭遇到这个命运。那所以我觉得他最后的决定就是离开美国，对他来讲也是不容易的一个决定了。他到了香港去继续他的学术生涯了。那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很明确的一个现身说法。那么他把他自己的感觉，那么把他自己的经历啊，那么昭诸于世。我想这也就是我觉得就反映现在华府美国政府啊对待华裔的一个啊一个基本的一个立场啊跟做法。跟那种氛围吧。好，导播给我们看下一张哦，然后呢也请大家来记得帮我们来按个赞哈，也谢谢大家。好，这个线上有好多的朋友大家都在留言哈，还在谈什么呢？钱学森啊，哦，弹道之夫，好，不敢忘记自己是中国人哦，地底800层，哇，这个是钱老112诞辰是今天哦。哦，谢谢 Peter Payne 哈，来给我们留言了，弹道之父文文也看到您的留言了，好，谢谢大家哦，补充的资讯。